国卫院甲卫福部合作，即马只要医护人员挂这蓝牙的追踪器，安尼就会当知影因入去病房这前后，敢是有确实来洗手甲消毒，准确率是会当来到7%，希望会当降低病院内底的感染。原来这项技术即马是全球上新。2021年1月新冠疫情期间，卫生部同病有一位医生，敢若伫咧照顾确诊的病人了，无做好手的卫生消毒，造成大规模院内感染。为了要强化相关的防治作为，同病甲国家卫生研究院合作，开发全世界第一个透过物联网 AI 感测系统，只要医护人员挂一个蓝牙追踪器，就让知影医护人员是毋是有做好洗手甲消毒。我们担心医疗人员会有一些惰性的一些问题表现，所以我们是要去实际的去侦测说，他的确去接触到病人，他是不是有确实洗手？研究团队讲，蓝牙追踪器是一种被动式的感测技术，会让伫咧医护人员入去监护病房了，是毋是有确实的洗手？摸过病人或者是病人周边的环境了，是毋是有遵守规定，当洗手或者是淡洗手了，才离开病房。所有资料拢是用网络传到分段资料库分析。研究证实，医护人员洗手的行为准确率有72%。比较挑战的就是说，不可以透过镜头、影像的方式来做一个监控。那在加护病房里面也有很多其他很严格的这些医疗器材的设备，所以我们在做这个系统的设计的时候，确实遇到很多的挑战。研究团队强调，这项创新的医学工程感测的过程，拢无用到摄影机监控，也无侵害隐私的疑虑。若是当协助医疗院所管理医护人员手部的卫生，会当降低病人院内感染，也个提高病人治疗好势加存活的比率。以后将会技术转移，扩大推展智慧医疗照顾发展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